谁还没买这个几块钱一件的小背心啊？这穿上也太好看了吧，多种图案可选，20到70斤都能穿，黄纱面料轻薄透气，夏天在家可以当空调伞，还能兜住狗毛免得满天飞，出门穿可以防虫防蟑，好看又便宜，可以给狗子多囤几件换洗着穿。